这个鸟粮为什么这么多人惦记啊？我跟你讲，有人惦记它，肯定是因为它好。来，给你们看一下，一桶是2斤装，来倒出来给你们看一下，满满一大桶虫干蔬菜颗粒、牛肉颗粒，然后花生米，各种各样有营养的东西，全部给你们汇集到这一桶里面去的。来，你们看一下配料表，配料表自己看一下。为什么这款销量会这么好，这么多人惦记它呢？就是因为性价比、营养均衡，原价30几块钱，今天拍1罐，发2罐，你还在犹豫什么？赶紧囤起来！